哇，坏了，这个超级大的。哇，这个也坏了。哎呀，这个也可以。精华。拉沙峰就是在视频上看到很多人找那个红球菌啊，找了很多，所以我们今天在山里看看我们这里有没有生长，所以带你们一起找菌子去，走。日子猫，日子狗都要去。看一下300万的儿子。哎呦，这娃娃3万4万5万6万7万8万9万。哎呦。好大个！哇！前面有个红色的没有？哎呀，下雨不把吓坏了吧？啊，坏了，看到没有？腐烂掉了。哦，可惜这么大一颗。来晚了。哦，那又过坑了不？对。多小小的。对，看坏了没有？啊，也坏了。没有。可是。这一点没事，下面没好的就可以。这边，好的吗？这个比较好。可以。这2个小的刚好，越小越好吃，越小越嫩啊！如果在市场上卖，这种是越小越贵啊。好像这么小的可能卖的就很贵了。这2个还可以，但是如果下雨再下久一点就会坏了。哪里？哇，你看，是吧？这么大个，烂了，早来2天就好了，只要早来几天就可以了。坏了，这边还有个超大的。哇，这个也坏了。这么大一个啊？早2天、3天，看一下。这边有一颗大一点，看坏没坏？应该也坏了。哦，坏了。坏了吗？看了。又坏了一颗。现在我们要找小一点的啊，大一点的话就坏了。那小一点可能越少哎。水果应该没坏回来。哦，那有虫在吃。看一下。我给摘下，等一下啊。哎呦，好可惜啊！那有个虫在吃。鼻涕虫吗？鼻涕虫，叫鼻涕虫。像这些啊，都是很多都是它啃的。这边有一个，这个是精华的。这，快慢慢滚！哦，这好大啊！哇，好多哦！我觉得应该不能吃吧？它小的时候应该可以吃，大了的话就不应该吃了。哦，哇，这个叫什么菌啊？不知道。看起来就不能吃的感觉啊。但是它这个还没怎么坏呀。哇，这边前面有兰花，给大家看一下，野生的兰花。看到没有？就是野生的兰花呀。这个应该是一个草药啊，这个草药叫什么名字我忘记了。那下面还有一个兰花。这应该是春兰啊，春天时候会开花，开花的很香很香的。看一下。给我找一个大的。坏没坏？这有个大的。你坏没坏嘛？坏了。坏了，人家要了干嘛？让你体验下子嘛。坏了。好可惜哦。上面有人砍这个是用来这个人用刀子把它撇，这因为有那个松子油嘛，然后可以一点就燃了，用来引火的。这应该是有一个。快点。好的。好的如此金黄。这会呀。也好的。
这有一颗，要块啊？来给你摘吧。这样好的。你这个好一些。嗯，完美。金光闪闪啊。这哪丢掉了？啊，那落在那半天啊，这落这么多啊！这都烂完了，还行吧，也有这么几颗。有一场，多大的汤？啊，你到哪里了？你打。埋在底下。家里没菜了啊，唯一的2块腊肉，把它炖菌子了。按道理要用鸡炖的啊，但是家里鸡也不多了，把这颗腊肉炖了啊。我们把腊肉切薄一点啊，炒熟更快，吃起来会更加香。主要是这肥肉吃起来不会腻。看这腊肉晶莹剔透的，就像熟的一样啊，熏了半年了，吃起来很香的。这就是五花了，腊肉的五花其实是最好吃的。300万，我叫他不看我这边的，全部盯着那个腊肉去了。我给你看了300万，哎，耶，接到了嘞。把我们今天采摘这个菌子放里面。放辣椒啊。可以看到菌子吧？腊肉蘑菇，凉拌黄瓜，这个是我创新的菜，油炸瘸子，就叫瘸子鸡腿吧。后面这一桌，对吧？大煮炒的菜有什么样？干嘛？有什么样啊？有什么样啊？对，等你们一嘛，和小胖喝点酒啊。今天有点热，搞点冰的。这么好的菜是吧？山珍海味的。对。阿姨，来，这个阿姨是住在孤老院的啊，这2天回来了。还有多高板的嘛？哎，要多高板的？那不多菜。哎，这个阿姨就是我们下面租房子有一半都是她家的，因为她现在住在孤老院嘛，都没在家做，有时候会回来，回来的话就在上面吃饭。夏天啊，搞点这个冰的啤酒，啊，可以。都不管，他们叫他们都不吃的，你吃了，哎，他们都不吃的。你喜欢吃，你都喊你吃了去嘞。都不吃鱼干。俺当喜欢吃嘎东大的去了。我们不吃鱼。我叫他你早上多吃点，多吃点，他们不要的，你省下的。吃点银子。那你拿住了，你拿住了。今天我们找的。快要不要喽？你们等待等我带包瓶子吃的。这个可以。哎，你还添酒啊？你吃的是哪个手机子？我吃的金砖。干杯，女主角。干杯来。哎，来，马上跑了，不下。他们不喝酒了。哎呢？来之不易啊。这个是冰花。多高的话说刚吃了吧？放心去做法，有啥子好吃的吃啥。你是拿鱼炸的嘛？嗯。刀口小用。怎么样嘛？我就不嘛喜欢这个大蒜，我做大蒜就更好吃了。哎，黄瓜鸡再搞酱的。啊？黄瓜搞酱的好吃。黄瓜要啊。
他在跟他和我比赛，他快得大包，他手大多多的都他走比。他走比了，比我这我戴着帽子，看看帽子这我点嘛。妈还作弊，他把那帽子一捏到，晓得吧？他说高头就是放这个棍子，他用手给捏到的。我这病我这这样的。不是很深嘛，是吧？搞人的帽子。还没一捏，高头放起皮了，看人家我那没反应过来，后头到屋头给我讲，我就买好的句子买到他没搞不明白。家里唱，我用去嘞。后面打住的，加点儿，来，阿伯多的，加点儿，有用去嘞。用去，用去打电动路。是啊，你说这有啊？有啊，有啊，这吃着的嘛，这吃着嘛，好吃呀，俺们都。有啦，我是将军。我好多东西。到这个再来看喽，啊，搞完了，是，搞完了，有的。聊饭，那隔壁一条河了。他说我自己做个人去做的。